刚出生的孩子得了肝炎，可由于家长交不起住院费，结果就被医院赶出病房，扔在楼道里任其自生自灭。即便孩子的妈妈跪在地上恳求，最终也是无济于事。1年前，这个名叫韩梅的女人被卖到农村，嫁给一个傻子，成了生育工具。但是很不幸，她生了一个女儿。在思想封建的婆婆眼中，他们无疑是买了一个赔钱货回来。然而更不幸的是，孩子很快就查出得了肝炎，住院治疗的话需要花一大笔钱。可恶毒的婆婆觉得给女孩治病纯属多花冤枉钱，不顾韩梅的阻拦，强行把孩子从医院抱走。至于那个傻子老公，更是把妈妈的话当作圣旨一样，将韩梅挡在车外面，扔下她扬长而去。万幸的是，就在不久后的一天，韩梅带着孩子逃离那个家，来到了首尔的一家大医院。为了凑钱给孩子治病，韩梅不得已来到风月场所打工。这里有个名叫咸鱼的男人对她一见钟情，经常过来照顾生意。韩梅因此也赚到一些钱，可以勉强维持孩子在医院的花销。但不幸的是，没过多久，孩子的病情就恶化了，必须立刻动手术。医生过来给韩梅下了最后通牒，想要孩子活命，就赶紧把手术费先交了。韩梅苦苦哀求，答应医院7天内一定缴费，但这不是一笔小的费用，韩梅根本就拿不出来。思考再三，她拨通了咸鱼的电话，让他帮忙联系黑市贩卖器官的组织，想用自己的一颗肾来换取孩子的手术费。结果第2天，韩梅就被带到一个地下医院。看着眼前简陋的设施环境，韩梅不由得打心底害怕。但一想到自己那可怜的孩子，她还是义无反顾地躺在手术台上。只不过一直到自己被麻醉之前，韩梅始终在跟咸鱼反复确认，钱一定要在7天内到账。在听到对方的承诺后，韩梅这才放心地动了手术。但最终悲剧还是发生了。7天时间已到，但韩梅并没有收到钱，医院也不再等待，强行把刚满1岁的孩子赶出病房，扔在冰冷的楼道里。韩梅顾不上还没恢复的身体，疯了一样求医生再给她1天时间，但却被工作人员一推，撞到旁边的病床上。还没完全愈合的伤口顿时流出鲜血，韩梅根本顾不上身体传来的疼痛，拦住主治医生想要争取最后一丝机会，但却被医生直接推开。韩梅无助地坐在地上，看着嚎啕大哭的孩子，她内心既委屈又自责。然而就在韩梅认为是自己没钱而耽误了孩子时，她惊讶地发现自己孩子刚刚所在的床位上来了一个新的幼儿患者，那正是医生他自己的孩子。原来就在昨天，医生的孩子也生了病，需要住院治疗，但整个医院人满为患，找不到哪怕一张空床。于是医生就利用职务之便，查到韩梅一直没有交钱，索性就以此为由将这个可怜的孩子赶出病房。得知这些后，韩梅心灰意冷，抱着孩子在医院大门口坐了很久。虽然第2天下午咸鱼带着钱赶来了，但一切终究已经晚了。韩梅只能把孩子抱回家里，可当天晚上孩子就发起高烧，整个人处于半昏迷的状态。韩梅急忙用毛毯把孩子包裹起来，不顾一切地向医院跑去。可跑着跑着，她就发现原本还能发出微弱声音的孩子突然间没了动静。韩梅不敢相信地把耳朵凑近仔细听了听，但遗憾的是就连呼吸声都听不到了。韩梅抱着孩子撕心裂肺地哭了很久，哭声中充满了对孩子的愧疚，而更多的还是自责，同时也对自己的丈夫以及那个见死不救的医生产生了浓浓的恨意。一段时间后，韩梅再次找到咸鱼，求他帮忙杀掉自己的丈夫。作为回报，韩梅要去绑架医生的孩子，把勒索的钱财全部交给咸鱼。因为交不起住院费，这个刚满1岁的孩子被医院赶了出来。结果就在当天夜里，可怜的孩子死在了妈妈的怀里。这一刻，韩梅的心里除了自责之外，更多的是对她丈夫和医生的恨意。她找到喜欢自己的咸鱼，让他帮忙把丈夫给绑了出来，然后一把大火直接把丈夫烧成灰烬。可很快她就发现，让对方这么轻易的死掉一点都不解恨。于是韩梅的心里又萌生出更加可怕的念头。几天后，韩梅骑着自行车来到医生家所在的小区，发现他家保姆正带着孩子散步。于是韩梅在周围转了几圈后，趁机打掉了保姆手中的水果，而反应过来的保姆则立即放下孩子，转身去捡掉在地上的东西。于是韩梅就趁着这个功夫，解开绑在孩子身上的安全带，把婴儿车从一个带有坡度的道路上推了下去。事情发生后，医生的妻子只以为是保姆粗心大意，导致孩子受伤，于是将其辞退后，又在邻居家保姆的介绍下雇佣了一个新人，而这个人正是韩梅。此刻女雇主正在跟她的医生丈夫闹离婚，同时还要兼顾工作和照顾孩子，这些让她的生活一片狼藉。而自从韩梅过来当保姆后，不仅把孩子照顾得很好，就连她生活上的一些琐事，韩梅都照顾得面面俱到。尤其是韓梅表现出来的对孩子的喜爱，那绝对不是可以装出来的。 뭐 하는 거야 저렇게 빨리 뱉어. 안 더러워요. 다운이 입고. 这样一来，女主人对韩梅更加放心，甚至主动给她涨了工资，还买了价值不菲的礼物，同时也彻底把孩子交给了她。
只是女主人不知道，这一切都是韩梅为了复仇而特意表现出来的。果然，就在不久后的一天，当女主人回到家时，发现韩梅跟孩子都不在。起初她并没有放在心上，一边忙着跟丈夫打离婚官司，争夺孩子的抚养权，另一边忙着公司里的业务。等她再次身心俱疲地回到家时，才猛然惊醒，发现自己已经2天没见过韩梅跟孩子了。一种不好的预感顿时涌上心头。可偏偏不管给韩梅打去多少电话，对方始终是无人接听。在小区里找了一圈，也并没有发现他们。情急之下，女人敲开邻居家房门，要来了他家保姆的电话，想问问对方是否知道韩梅在哪里。可怎料邻居家保姆却说他并不认识韩梅，只是因为介绍工作有钱拿，所以才推荐韩梅来当保姆的。这下女主人更加担心了，立即来到警局就要报案。刚巧这时负责离婚官司的律师给她打来电话，告诉女人一定要照顾好孩子，不能出现任何问题，否则在争夺抚养权的时候会很被动。得知这个消息，女人当即放弃了报警的念头。집에 왔대요. 很快，女主人又想到一件事情，她记得最后一次见韩梅的时候，听韩梅说过要带孩子去医院打疫苗。于是女人立即来到医院查询就诊信息，果然发现一条线索。护士说韩梅前几天确实来过，只不过看上去很慌张的样子，买了一堆婴儿的感冒药后，就急匆匆地离开了。而当女人刚走出医院时，就接到一个自称是绑匪的人打来的电话。刚一接通，女人就听到电话那头传出的婴儿哭声，心就瞬间提到了嗓子眼。绑匪让她不许挂断电话，然后在10分钟内往指定的账户打300块钱，这样就会说出孩子在什么地方。对此，女人不敢有片刻犹豫，直接把卡里的570块钱全都打了过去。绑匪也在收到钱后信守承诺，让女人去码头寻找孩子。可当女人来到这里后，却只在海水边发现一个黑色袋子，开口处隐约露出她买给孩子的礼物。此刻女人心里已经做了最坏的打算，她忐忑不安地打开袋子，万幸的是里面装的并非孩子尸体，只是一些衣服和玩具。可即便如此，也已经把女人吓坏了。顾不得抚养权的问题，急忙来到警局报案。而随着警方的调查，一个天大的阴谋慢慢浮出水面。孩子感冒流鼻涕，妈妈嫌弃的去拿纸巾，怎料一回头，保姆竟直接用嘴把鼻涕吸了出来，而且还吃得津津有味。这个举动让一旁的妈妈刮目相看，心中暗自庆幸找到这么好的保姆，于是就放心大胆地把孩子交给她看管。怎料没过几天，保姆竟然把孩子拐跑失踪了。于是女人立即来到警局报案，警方让她提供保姆的信息，但女人翻遍手机相册，却连一张照片都没找到。可女人明明记得曾经一起拍过合照的，难道说是保姆偷偷给她删掉的吗？如果真是这样，那保姆拐走孩子一定是早有预谋的。想到这里，女人更加担心孩子。由于没有保姆韩梅的信息，警方也只能从女人接到的绑匪信息入手。于是办案人员全部进驻到女人家里，安装好监听装置后，等着绑匪再次联系。然而就在这时，女主人突然留意到桌子上的一块方巾，上面还绣着韩梅死去孩子的名字，这让她瞬间回忆起不久前的一段往事。那时好像家里的保鲜柜出了问题，好好的泡菜冻得硬邦邦的。想到这里，女主人只觉得汗毛倒立，急忙打开冰箱查看，拿开上面的杂物后，竟然发现一个泡沫箱子，而里面赫然装着一具婴儿的尸体。看到这一幕，女人被吓得久久说不出话来。但当警方对尸体进行辨认后，却意外地发现，这竟然不是女人失踪的孩子，而是韩梅那早已死掉的女儿。几天后，警方抓到了一直帮助韩梅的男人。遗憾的是，他并不知道韩梅的去向，只是跟警察提供了一条线索，说曾给韩梅办过一个孩子的护照。一听这话，所有人都喜忧参半，喜的是孩子应该还活着，而忧的则是不知韩梅是否已经逃往国外。于是警方立即出动大批人手，封锁了海陆空全部出国渠道，最终得到线索，说韩梅此刻正在一艘轮船上。还没等警方部署抓捕行动，女人就迫不及待地跑到船上寻找起来。很快，她就透过玻璃窗看到韩梅正抱着她的孩子站在船边。可就在女人想要追上去的时候，韩梅也发现了她，掉头就跑。可此时整艘船都已经被警方控制，韩梅根本无处可逃，最终被逼到了甲板上。看着警察越聚越多，全都向着自己围过来，韩梅没有丝毫惊慌，而是一转身抓住船头的桅杆，抱着孩子踩在细窄的木板上，作势就要跳下去。危急时刻，女人急忙拿出那块绣着韩梅女儿名字的方巾，而就在见到方巾的那一刻，韩梅原本坚毅果决的眼神立刻变得温柔起来，泪水充满了眼眶。而这时，女孩的妈妈也站上船头，替她的医生丈夫跟韩梅真诚道歉，并表示如果韩梅真的想报仇，那么她愿意用自己的死来换孩子，同时还恳求韩梅看看怀里的孩子。她还那么小，你也曾是妈妈，你也曾失去过孩子，你真的忍心抱着他跳海吗？这一番话说的韩梅也不禁为之动容。说到底，她或许也不是真的要杀掉这个孩子，只是把对死去女儿的思念转嫁到了这个孩子身上而已。片刻之后，韩梅好像下定决心，抱着孩子的手紧了又紧，然后缓缓放下来交给了警察。然而就在警察接过孩子转身的那一刹那，韩梅就好像斩断了最后一丝牵挂，毅然决然地跳进海里，结束了她悲惨的一生。被卖给傻子的时候，她的眼神黯淡没有光彩，但自从怀了孩子，
她又变得阳光明媚起来，眼神中多了牵挂，却又偏偏遇上封建的婆婆，不肯给女儿治病。为了这个唯一的牵挂，她在风俗店打工，甚至还卖掉了1颗肾。然而这么多的付出，却抵不过医生的特权，导致孩子耽误治疗，最终死在她的怀里。